能让自己再这么那个下去了。不能再那个。我吃太多了，是不是？没办法，这个账号就得吃。对，吃播他就是吃的多，要吃，不吃的话不行。对，要吃。你选择了这个行业，你就要是吧？坚持啊。是的。也只能这样，如果不吃的话，谢谢。喝的啥？喝的在9号链接，宝贝。平时像我一样喜欢吃喝的宝贝可以去吃它啊。来了，姐妹们。主播喝的保护自己的，在9号链接啊。简单点就是让自己吃喝无压力，都有个适合装。现在就是姐妹们都可以去尝试一下啊。哇，香甜啊！是的，脆嫩香甜啊，这个是。宝宝们有没有买过咱们家金冠蜜瓜？好不好吃啊？好吃。咱们家金冠蜜瓜，姐妹们，它吃到嘴巴里是又有甜度，又有香度，又有脆度，市场15、6块钱一斤。来，今天咱们直播间29到手4.5斤，给不给力？给力！姐妹破价啊！来24块9上车，到手净重4.5斤，4到8个精品瓜。这个瓜是又脆又甜又香啊，就是很好吃的这个瓜，推荐姐妹们都去拍，真的。对，带皮带籽一起吃啊。是的。吃到后把瓜蒂削掉就行，然后其他全部可以吃。香甜。哇，你看妹妹，你看我又没讲，我妹妹都知道这样给我摆。我昨天还在跟我哥说，我说他以前就跟我随便平着放了。左上角空气炸锅马上要开奖了，姐妹可以去参与参与啊。是的。这个香瓜挺好吃的，姐妹们，都是山东的那个金冠蜜瓜，吃起来就是有香度、有甜度、有脆度，汁水又很多，带皮带籽一起吃。对。只需要把这个藤巴这里用刀把它削掉，那里可能有点微微的苦，然后把那个削掉了，就是带皮带籽一起吃啊，这样非常好吃，很香很甜。很甜吗？没有很甜，甜度适中的，不是那种齁甜的水果，也不是寡淡无味的水果。我说很甜，你们不要以为它很齁甜，它不齁甜。它就是比普通的那些香瓜呀、甜瓜会更好吃。圈圈肠别买，不买啊，不好吃。圈圈肠要个人喜欢啊，这个。一单4到8个瓜，宝贝，你们去试一下，挺好吃的。这个和10号链接的差不多。圈圈肠怎么做好吃？圈圈肠只要你爱吃的话，怎么做都好吃。怎么做都不好吃。不爱吃的话，怎么做都不好吃。对这个瓜的话，它不是它近大远小啊，它就这样短胖的，你们短胖的，它不是那种长长的瓜啊。到手4到8个，按照重量来的。是的。好香甜，一定要带着皮和带着籽一起吃。对。特别特别的好吃。而且它的瓜香味很浓郁，汁水也很多，姐妹们啊，你看，哇塞，真的是，哇，好满足。帮我回答一下问题哦。姐妹没拍过金冠蜜瓜的，这个好吃还是羊角蜜？肯定是这个呀，宝宝。这个比羊角蜜好吃啊！它跟羊角蜜两个对比的话，这个就可以碾压它。这比羊角蜜好吃很多哈。我有没有试过？肯定没有，宝贝没有，真的没有，发誓没有啊。哪里发过？山东宝宝，山东的这个瓜是特别的好吃，很香，皮硬吗？不硬。姐妹，左上角福袋还有2分钟就开了，没参与的参与一下啊，是吧？参与了就是机会，说不定你去参与就这个幸运儿就是你啊。带着皮吃就是脆甜的，削皮的话就不怎么脆。对，是的。我们一般都是带着皮吃，我给你咬一口啊。推荐姐妹们，你就是带着皮吃这个啊。酥脆的。带皮吃它就是非常脆嫩啊，香甜。而且今天大破价，今天直接24块9，到手4.5斤，来过了。很卡吗？怎么都说卡呢？对，今天开播的时候就有点。为啥又降价了？因为大量上市就是会降价呀，宝宝。那个不是这个吧？这个是吧？
水果的话都是一天一个价，宝宝啊。是的。